以今天是什么让我们聚在了一起？是爱吗？是责任吗？其实什么都不是吧。那是什么？其实是中秋节啦，因为中秋节快到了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在这里再给大家做一个美食测评，是做月饼的测评。是的，然后我们这次选了好几种不同的口味。我想说第一款我们就是最经典的一款，好，就是很传统的，我们俗称的双黄莲蓉月饼。那我切喽，切一半，好像切生日蛋糕的好吃。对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来 cheers， 好久没有吃这个了，cheers一下。这个不是。我们说一下第一个月饼的感受。我的天，中间的蛋黄是咸咸的，对，这个我觉得观众会觉得我们很傻吧。就是觉得那就很正常，那就很经典啊，很正常，就是很经典的。我觉得是我小时候吃月饼的味道，是的，是的。下一个，什么？我们看到这个有一个叫，它也是蛋黄的，它是叫椰香蛋黄酥。但是它虽然是蛋黄，但是它做法不一样，因为它是属于酥皮类的月饼，可以来试一下。好，我们一口好不好？来，一口来，3、2、1，走。好香，好爽。我觉得它跟这个普通的那种白莲蓉的比较很不一样的是，它因为它是酥皮，它里面会比白莲蓉更香，而且没有那么腻，这么大，一个就可以吃掉。这个好棒啊！这个好够，这个好吃。等一下让我把这个皮吃了。妈呀，我这里。下一个什么？我想一下，大家对5仁月饼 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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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是谁给人家勇气买5仁月饼的？镜头前的你们对5仁月饼有什么看法？是爱还是不爱？就是我能接受哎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果子皮的。那你它外面皮是一样的吗？就传统的吗？它好好看，但是它那个外形很好看，金黄色。怪怪的味道，我已经闻到了，就没有很好闻呐。Oh no！ 好吗？很好闻呐。哎呀，我已经瑟瑟发抖。5仁，5仁，我们都干了加了这个5仁。好吃啊！对不起，下线，不行了。不是它里面有那种，你不觉得有那种陈皮的味道吗？很好吃哎。有一点，我受不了陈皮的味道。有陈皮味，我觉得很好吃哎。对，我受不了。好的，好，下一个，火腿月饼，我没吃过，我叫了出来。我没有吃过，火腿是我们那边产的，是我们那边产的，是云南产的，对，云腿月饼，对，就在家里面吃的时候，我爸会把它切开，然后在微波炉里面打30秒，给它温温的吃，超级好。就是它可以，它正常吃可以这样吃，然后放在里面也特别棒。你们都切好了，切好的腻啊，我们还没吃呢。这个是热过的，你看，是不是好切一下？是不是？对，有一些哦。有点烫了。好好吃，炸到挺香哦，很像正餐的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因为有肉，我感觉是。对，那个火腿很有咬劲。哇，好好吃啊！你们之前都没有吃过吗？没有哎，我的妈呀！而且吃完之后，它的那个火腿的内馅的那个汁呀，都进到了它的这个外皮里面去，对，它的味道就得到了升华，就很好吃。人也得到了升华。来下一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榴莲，哇，这个真的很榴莲，它就很榴莲，因为它很黄黄对，金灿灿的颜色，这是榴莲色的。我好想，就是那种打开包装闻到它酥皮的那个味道。有好重啊！这个好正宗啊！我的妈呀！好重啊！我的妈呀！它可能是总体来说还是可以的。对，很香。如果喜欢吃榴我莲，上一杯茶。如果喜欢榴莲的话，很好。按照我个人呢，就是我现在个人口感，我更推那个冰皮月饼的榴莲口味。哦，对，就会清淡一点，对，它会清淡一点，而且这个里面会有果肉。对。所以我刚刚是不是聊到了冰皮？是不是带皮？我们要引出下文，来吧。对，引出下文。哇，冰皮，开心，颜值很高。
其实我很爱冰皮的，因为它的颜值很漂亮。因为我小时候是拿冰皮当冰淇淋吃的。哦，对。完了，我们两个分开了。这个 CP 感是从哪里来的？中间是红豆，然后外面一圈是抹茶，在外面一圈就是那个皮，绿茶的皮。绿茶啊！好好吃哦，好不好？没有皮，就是我喜欢的那种，就是不甜不腻，然后吃起来爽爽的感觉。我现在就想知道了，大家采访时间到了，大家各自说出最喜欢的一款，就第一、第二排名。我的话，我比较推荐那个冰皮吧。冰皮第一，现在你的第一是我的第一位是冰皮，是对，因为我觉得比较清淡，然后不会太腻。然后第二个是传统的那个双黄白莲，对，小时候经常吃，也是吃这种传统的月饼，然后就有一种就习惯的口味了。对，习惯有一种记忆里的月饼。第三个的话应该是那个酥皮，酥皮蛋黄那个很小啊，就一个就觉得刚刚好。我第一个肯定是冰皮，因为我喜欢吃冰淇淋。竟然不是云腿，云腿排第二个呀，排第二个。我以为你会说云腿会放第一，因为是你家乡的味道。对不起，我爱冰皮胜过了一切。所以冰皮就不用说，就是很像冰淇淋的口味。然后云腿的话，一直从小吃到大，饭后甜点都是它。然后后面的话可能会是小的那个莲蓉。它比较好吃，可以一口一个，对，一口一个。我觉得话，第一个双黄的那个莲蓉是我最爱，因为我觉得是童年的味道，没有办法抵抗。然后第二是冰皮，因为我本身就很喜欢吃冰淇淋，所以我觉得，而且我们家是一直吃五仁，然后又很讨厌五仁，所以有几年我是一直吃冰皮月饼，所以冰皮还是在我的 top 2。第三个是那个酥千层酥，小小的那个对，那个超棒的，我觉得可以一口闷。最不喜欢的当然是五仁，受不了，没有办法接受，完全没有接受。拜拜。到你来，五仁是得罪你们，我跟你们的排名其实有点像，也很不像哦。难道是跟我们相反的？我第一个是蛋黄酥，第一个是蛋黄酥，因为我相对于蛋黄莲蓉和蛋黄酥，我更倾向于酥，因为莲蓉的话，我只喜欢吃它外层那个皮和黄。对，我中间那层莲蓉其实我不是特别爱吃。酥的话，它的口感没有那么腻，然后呢又会比较层次会比较丰富一点点，我就喜欢蛋黄酥，所以 top 1蛋黄酥，然后第二个是五仁。天哪，有劲了！我第二个喜欢五仁，你看五仁多健康啊，里面又有果仁又有陈皮，对你身体很好。拒绝。就我第二个人啦，个人意见，第二个我喜欢五仁。好，那今天我们的测评就到此结束喽。大家还想看什么有趣的内容，请留言告诉我们哟，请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哟。我们飞到，中秋节快乐啦！谢谢，拜拜。镜头前面的你们有没有吃到自己喜欢吃的口味的月饼呢？特别是在海外的小伙伴们，一定要记得买月饼哦，不节日不要记得要赏月哦。对啊，月饼是海外孩子们的对家乡的一种依托，对啊，这让我想起了家的味道。我现在想飞回国，我买个机票走吧，散会了。